这里是花莲光复，东台湾最有故事感的小镇之一。今天让我们出发去拜访一座100年糖厂，还有那片藏在平地上的森林秘境。欢迎一起来秘境找路探索吧。现在我来到花莲光复乡的光复糖厂。那里有5分车。那里有一列5分车，以前载送甘蔗的5分车。花莲光复糖厂从日治时代开始运作，是台湾东部少数还在制冰贩售的糖厂。我喜欢这里的老味道，不只是冰品，而是工厂与仓库间那种时间静止的氛围。走在这里，你会看到历史留下的甘蔗列车，也能想象这条铁道曾经忙碌无比。这是他们的住宿区，这是采收机，甘蔗采收，很大一台呢。还有脚踏车，电动脚踏车。这边还有可以租车的，可以在这附近骑。然后那边还有游园车。对，这个是一些旧的办公处所。这以前还有市集耶。有几间商店、食堂啊。这里也是一个旧式的火车头。后面这一带就是它的厂区了。以前制糖的厂区都在这一带。好。免不了糖厂里都有一根烟囱，很大的一根烟囱，也很高，感觉上比都兰的新东糖厂规模还大很多。这里也有台湾好行耶，也有一列小火车。短暂的停留光复糖厂之后，我们准备到下一个点去走一下步道。离开糖厂不到10分钟，就是台湾第一座平地造林园区。大农大富平地森林园区，这里不在高山，不在秘境深谷，而是在光复平原上，20几年前就开始种下的无边绿意。
来到这里就是光复的大农大富平地森林园区。这里是一些存放溶剂机械的地方。那这里比较开阔，会有一些地景艺术，左右两边都是。然后它有规划一些步道，在周遭的就是一些森林区了，都是一些树木，所以那边就会比较偏僻一点。那这边就是比较开阔。乌大在耍宝了。看那个告示牌。刚刚从远处看这步道，以为是铺着木屑，其实是米糠。哦，这边就地景艺术的一区，那边有个游客中心，前面有一个很大的木雕，是一棵树的木雕。我们看一下游客中心，先进来看一下。这个就是它的游客中心。里面有展区与可以坐下来短暂休息的地方。继续我们大农大富这边草坪区绕圈路线。走进里面的步道。现在我们就绕这里大草坪。东部天色暗得快。这里有个水塘，然后它种的好像是菜耶，你刚结，所以它有那个可能是油麻菜。对啊，那边有一个算是一个棚子，还是地景，带着乌大就是复健之旅。哦，有一个书屋，一个简单的书屋，对，可以在这里看书，哎，很好哎，真的。这里很大呢，非常的大，总面积达1250公顷，等于48座大安森林公园。今天又没什么人，偶尔几个人在骑脚踏车而已。这前面有一段森林步道，走一下森林步道，好像那个西湖那边，很漂亮呢，木栈道。哦，好美哦。这段非常的美，走在这个平地森林里面，然后又是木栈道，非常的有诗意。虽然现在天气有点阴阴的、冷冷的，走起来还是感觉到非常的好。这让我想起有一次去走
西武的平地森林也是一样，这种木栈道走起来非常的舒服。这个木栈道不长，看起来是不长的，已经到了出口了。又回到刚刚的草坪区了，还有。有个风铃，在草坪区的旁边而已，很好走。这走起来很舒服，我喜欢这感觉。园区里种植了许多原生阔叶树，让平地也能拥有森林的厚实感。有时你会听见鸟鸣与风声交错，有时你只想停下来，看着这一片绿意，什么都不想。马上又弯了，哦，前面有笔直了。这前面是交叉的路线，刚刚如果直行过来可以比较近。右边，这是岔路哦，可以走吗？可以顺着那个路径走啊，它会从下去之后会接到这个比较大的路。好，谢谢。那我们就顺着这里继续走。哇，这个真的有秘境感呢。虽然它没有铺木栈道，有另外一种神秘气氛。我大概知道会通到哪里了。哇，有一棵倒木，稍微阻挡了一半的去路。感觉快绕出去了，这次很有秘境的感觉哦，也有一点小小的紧张。前面就是产业道路了，要不是刚刚那个当地的夫妇他们说这里有路，走起来会有点怕怕的，以为还要往回走，不用，这里出去就接产业道路了，快到了，出来了。Yes， 那这边还可以走。生物热点，我们就走回去了。路不熟，我们还是不要走太远。不大，脚力还可以吧？好，继续走。我们就不走里面那一片了哈。应该可能还是有通，但是我们就不走了，就走这个道路，然后接草坪周围回去。森林步道还是绕着周围就对了，从那边就接过来了。刚刚那段树叶所铺成的步道，那段真的走起来很有秘境感。比木栈道还有秘境感哦，弯弯曲曲的走，这应该就很适合骑自行车的一条步道。
业小径。这里就是刚刚如果继续往前走，产业道路穿过之后继续往前走，就会从这里出来。最后还是接到了。我们走里面，这样绕一圈刚刚好。很广大的一片草坪区，还有种菜区。这片油菜花田很可惜，目前还没有开花，可能过年那时候开花，或者2月的时候，等花开的时候应该会很漂亮。这油菜花田。他们都还在种什么？弄一个植物隧道，然后那里有地景艺术。这前面这一片都是，又回到游客中心了。这里有几棵树的造景，这个可能会陆陆续续种植一些草花。天色已经渐渐暗了。今天花莲、金城一直到了光复乡间小旅行，行程就此结束。我是雾，我是雾大，下次见喽，拜拜。秘境找路探索，按赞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旅行从不只是打卡拍照，它是一场找路的过程，也是找到自己与世界之间连结的方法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光复乡探索，记得订阅频道。我们下一次再一起去找路。拜。